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 OK， 现在我要开箱的是我们的华硕练功饭用的这个犀牛盾啊。那这个犀牛盾呢，就是主要就是防摔。那大师是在买了华硕手机之后才去订这一款犀牛盾的。那这款犀牛盾就很有名啊，就是 iPhone 很多人在用的东西。好，那这个价格其实不太便宜啦，以保护壳来说，它我买的话是大概700块左右，700块。那它好像有出两款，一款是背面是有格子的吧，印象中，然后我买的是素面的黑色。然后它打开蛮方便，我们只要从这边从这里抽出来，它就打开了。然后里面就是一个透明的壳子，然后上面就附保护套，然后就可以直接拿起来。再来就是它后面的保护膜就可以把它撕掉了。 OK， 我放旁边。然后它其实的触感还不错，还不错，再怎么形容啊。然后里面的是蜂蜜的巢状，然后其实大师有按过了啦，这有装过了，那我们这边装给大家看。它其实这边要三个角过去。其实大师还不太会装，好，三个角，一咻，三个角先进去，然后再来第四个角。好，就这样，很简单，不会太难。然后它边面可以完全服贴，然后该开的孔都有开，很紧。想要看，看起来不错。然后它的按钮也很灵敏。OK， 然后音量键，我看一下音量键，指纹，然后音量键，好，都很灵敏。好，还算不错啦，这个买的品质还算不错。然后这边的孔啊都开的好，对不太到脚。好，音孔都有，该开都有开，然后上面的也是。好，旁边的这边也有，在这里。好，总之这个犀牛盾不错啦，如果考虑要买壳的可以买这个犀牛盾。好，然后等一下后面我会贴一个保护贴，那保护贴用什么等下大师在后面影片再把它补上去。好，然后这个犀牛盾它是写什么，英国研发，台湾制造，超越军规弱摔，高冲高效冲击防护啊。然后犀牛盾背杆啊是武力专用的，好，蜂巢缓冲啊，蜂巢缓冲还有什么Design for iPhone， 我觉得蛮酷的。它的犀牛盾主要是 iPhone 嘛，然后它竟然有华硕，我还蛮意外的。OK， 然后它主要是华硕，我看到是华硕、三星跟 iPhone 啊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再看一下我们那个保护贴。那其实大师很怕保护贴上去的时候，这边旁边会去挤掉保护贴，哎，很害怕。好啦，那这边先这样好了。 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买的保护贴吧。那保护贴的话，这个品牌叫什么，叫 ACES 吧， ACEIC。 好，然后这个保护贴似乎是台湾制造的吗？写在哪里，其实我看到哦，这边。不过这边老大师的这个相机对不到焦，太近对不了。看一下哈，它是写地址是广州市，就是大陆那边啊。然后进口商是台湾，对，台湾进口，所以看起来是生产地就是中国啦。好，那制造研发是哪边研发，大师就没特别查了。不过生产地是中国，这是确定的。好，那么里面呢，内容物就是我们保护贴跟
是进步，还有这个除尘的贴纸。然后步骤，等一下哦。好，步骤一，这个是擦，先把我们的荧幕上面的灰尘擦干净，然后再来贴纸粘一下，然后最后用我们的保护贴，然后再它写得很简略，它总之就是要慢慢贴啦，清洁双手，好，因为怕你手上有灰尘。OK， 然后我们的最重要的是啊，这一个保护贴先检查它有没有破掉，有破掉就清空进去了，看起来是没有啦。好，看起来没有，不过大致是有点怕它那个色彩有没有，这个待会看到这个，它不知道会不会影响到荧幕原本的色彩很多，可是大师没有两台 Zenfone 5， 所以我没办法做比较给大家看，因为怕贴的这种贴纸都会影响到原本的色彩的颜色啦。不过这种都会多少都会影响到，除非是很高级很高级的，不然这个色差是一定会有的。我们来给他看一下好了，先看一下色差，然后我们把亮度调最大。好，原本是这样，然后我们把它盖上去之后，有齁，但我看到蛮明显的有一些色差在，好像变比较深齁，变比较深一点。这最大了吗？哦，不要弄自动，我们调最大，然后不要绿蓝框，不要调整色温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样好像又还好，好，还是有啦。 OK， 好，我们来贴保护贴吧。好，那大师终于把它贴完了，贴很久，然后因为大师在贴的时候已经贴重复贴好几次，这边有一个角落好像连不住了啊，自己贴这有这种困扰，不过应该过几天应该它过几天要好一点啊。好，不过当大师其实有点怕就是装上新牛顿会装不进去的问题，就是保护贴会被挤出来，不过我们看了一下，比了一下，好像还好。想，我们先把这个试试讲。哦哟，
差点喷手机了。我们先把这个夹落塞进去。哎，先塞一次，再塞另外一次。好，再塞这一个。好，看起来是不会有保护贴被挤出来的情形，不过这边还有点气泡。好，自己贴就花一些时间啊，然后还是给大家贴比较好，还是给店家贴比较好啦，这是结论。好啦，那其实这个保护贴还算是不错，然后那个犀牛盾也不会被满版的玻璃贴也不会被挤出来，还算是不错的选择。OK， 然后都正常，荧幕显色其实也没有差太多啦。好，那这一集到这边结束啦。那如果大家对这个犀牛盾跟保护贴有兴趣的话，我再把这个连结给大家。OK， 那胸不跳换到频道左下方图片和订阅，换到粉丝按赞，以追踪最新消息。谢谢大家这集的收看哦，谢谢，拜拜。